这是讲述一只小松鼠关于友情、努力与惊喜的温馨小故事。秋风吹进森林里，树叶变成金黄、橘红和咖啡色，地上铺满柔软的落叶。小松鼠乐乐跑出家门，看着满地落叶，兴奋地跳来跳去，还不停地拍着小手掌。乐乐大声说：“我要办一场秋日派对，要邀请大家一起来开心的玩耍。”乐乐开始计划派对的地点、时间和活动，想着大家一起唱歌跳舞的样子，心里充满期待和快乐。乐乐立刻跑去找好朋友小狗波波。波波听完，兴奋地摇着尾巴说：“我帮你准备信封，我最会送信了。”两人一起动手写了邀请卡，写上可爱的图案和暖心的话，要送给小熊、小兔、小鸟和刺猬朋友。波波小心地把信一封封放进小包包里，说：“明天一早我就出发，大家一定会很高兴来参加派对的。”乐乐立刻跑去找好朋友小狗波波。波波听完，兴奋地摇着尾巴说：“我帮你准备信封，我最会送信了。”两人一起动手写了邀请卡，写上可爱的图案和暖心的话，要送给小熊、小兔、小鸟和刺猬朋友。波波小心地把信一封封放进小包包里，说：“明天一早我就出发，大家一定会很高兴来参加派对的。”接着，波波快步来到小兔家。小兔正在阳光下晒着新切好的萝卜钱，忙得不亦乐乎。听说要参加秋日派对，小兔双眼发亮地说：“我要带萝卜蛋糕，还要穿上我刚做好的花围裙。”波波点点头，笑着说：“你一定会是派对上最亮眼的小厨师。”波波继续出发，一边走一边哼着轻快的歌，森林里回荡着欢乐的声音。波波飞快地跑到大树旁的小鸟家，小鸟正在枝头开心地跳舞，翅膀上的羽毛在阳光下闪闪发亮。波波把信递上去，小鸟用嘴接住后，欢快地说：“我最喜欢秋天了，我要带好多种颜色的叶子来帮派对做装饰，让整个森林都充满节日的感觉。”最后，波波来到刺猬家，刺猬刚从苹果树下捡回满满一篮红彤彤的苹果。刺猬听说要办派对，也非常高兴，说：“我要做香甜的苹果果酱，大家一定会喜欢的。我还会做一个苹果塔当惊喜。”波波完成送信任务后，快乐地跑回乐乐家。乐乐拍拍波波的头说：“你真是我最棒的朋友，谢谢你帮我传递这么多温暖。”两人开始整理树下的空地，打算把这里变成一个最温馨、最漂亮的秋日派对场地。隔天一早，乐乐和波波开始布置派对场地，他们挂上彩色布条，还用松果排成一颗心形，再把野花插在草地四周，每一处都充满新意。不久后，动物朋友们陆续来到现场，每个人都带着自己准备的礼物和点心。看到这么用心又温暖的布置，每个人都露出开心的笑容。大家兴奋地准备迎接快乐的秋日派对。派对开始前，乐乐站在高高的树下开心地说：“谢谢大家来参加，我们要一起迎接最美最温暖的秋天。”动物们拍手叫好，气氛变得越来越热闹。波波拉出一条大毯子铺在地上，大家围坐在一起，分享带来的美味食物，一边吃一边聊天。空气中飘着果香、蛋糕香和欢笑声，整个森林都像沐浴在幸福的阳光里。小熊拿出用心做的蜂蜜饼干分给大家，饼干香香甜甜。小兔端出刚烤好的萝卜蛋糕，说这是我特制的，吃了心情会变超好。小鸟站在中间开心的跳舞，
翅膀上的叶子随风飘啊飘，像天空里飞舞的彩带。刺猬忙着把苹果果酱整齐地排在桌子上，还特别准备了大家一人一瓶当小礼物，让大家带回家。大家一边吃一边唱起快乐的秋日之歌，乐乐打着节奏，小熊用木头敲出咚咚声，小鸟用尖尖的嗓子轻轻哼唱，整个森林变成了快乐的大舞台。太阳透过树叶洒下金色的光点，就像小星星一样跳跃在大家身上。这场派对真的太特别了，每一个朋友的心里都感到温暖又幸福，像藏了一个亮亮的宝石。吃完点心后，小兔兴奋地提议来玩传果子游戏。大家立刻排成一圈，把一颗大苹果往旁边传，传到手上的动物就要表演一个小才艺。小鸟唱了一首秋天的歌，小熊表演用尾巴画圈圈，波波表演连续翻了3个跟斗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轮到刺猬时，刺猬突然从背后拿出一顶用叶子做的小帽子，戴上后模样超可爱。轮到乐乐时，乐乐害羞地站起来说，我不太会表演，但我想说一句话，谢谢你们来参加这场派对，这是我今年最开心最特别的一天。动物们听完纷纷拍手叫好。小熊说，有你这样的朋友真的太幸福了。小兔也说，能一起分享这些快乐比吃10块蛋糕还开心。大家的心像被温暖的棉花包着，一起珍惜这段美好时光。太阳慢慢往下沉，森林变得柔柔亮亮，金黄色的光照在每个动物身上，大家坐在一起，看着晚霞变化的颜色。小兔靠在小熊身边，刺猬慢慢把果酱收进篮子里，波波趴在地上伸伸懒腰，乐乐静静地看着大家，心里暖暖的，像抱着一个闪亮又舒服的梦。这是一个会记在心里很久很久的秋天回忆。乐乐走到大家中间，开心地说，等冬天来的时候，我们还要再聚一次，也许可以来个雪地比赛，或者在冰上跳舞。大家兴奋地点点头说，好啊好啊，到时候我会带热可可，我会带棉被，我会准备雪球比赛。森林里充满笑声与期待，朋友们牵着手，一起约定下一次的快乐时光，就像一颗永不熄灭的希望灯火。夜晚终于来了，星星慢慢出现在天空中，像一颗颗闪亮的小灯。动物们依依不舍地说再见。乐乐站在树下向大家挥手，直到所有人都平安回家。乐乐坐在月光下，看着天上的星星闪呀闪，心里感动又满足。这个秋天，因为有朋友，有欢笑，有分享，变得特别温暖，也特别美好，像一幅画着幸福的秋日图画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观赏收听。以上故事人物情节纯属虚构，如有雷同，实属巧合。如果喜欢影片内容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